上金山山，荒唐女子在笑，你出马里吩咐讲了真情实话，我若是收留了消息半边，到头来天朝我怎样看，地朝我怎样的端。就是这么的，你听了，黄金在上，风风女子在下，驸马爷对我说了真情实话，我若走路丢弃半点，到后来天把我怎么长，这地可把我怎么短呢？叫你的终身做一天一标，你把我真不会起誓呢，到这那个在他家起誓呀。
Thank you.